大家好，最近一段时间呢，有很多人询问我关于那个 RNIP，也就是 Rural and Northern Immigration Pilot，就是我们翻成叫北方小镇的这个移民的一个试点项目。那我想的话，我参照了一下官网，然后也询问了一些中介，然后我想的话，那我还是专门做一期节目，我们来讲一讲关于这个北方小镇移民的一些内容，然后给大家一些参考吧。好，我们还是进入那个百度打 Immigration Canada，然后百度搜索一下第一个，对吧？还是英语，菜单下拉菜单里边有一个一样叫 immigrate，就是移民。移民里边我们把其他都看过，叫做下面有一个叫 Rural and Northern Immigration Pilot，就是 RNIP，就是都是取它的首字母 Rural R，Northern N Immigration INP，就是一个北方，北方就是小镇，就小镇 Rural 就是乡村嘛。和北方就是北方小镇的一个试点项目，那我们进去看一看，它呢主要是像那个一些愿意在这些小的，然后参与这个项目的这些那个社区呢工作和生活的这些人呢，给予一个这样创造这样的一个移民机会然后我们看一看啊，它主要的步骤分为四步啊，那当然第一步就是。你要能够达到 IRCC 的它的一个合格的一个要求，那是什么要求呢？我们等会儿再看。然后呢，当然还有每一个它的这个社区的一个小的这个小镇的它的一个独特的它自己自身的一个要求，你要达到这两个要求，对吧？第二个，然后你就是要找到一个合格的工作。第二个的话呢，就是在这些参与的这些小镇里面呢，你要，找到一个合格的工作。然后第三步呢，就是向这些小镇呢，然后提交你的那个申请。如果这些小镇呢把你推荐出来的话，那你就可以去申请那个枫叶卡。但每一个小镇呢都会有他自己的一个合格的要求，对吧？有他自己的一个搜索那个工作的一个程序。然后也有他自己的一个推荐申请者的一个程序。你不仅这个时候呢，你就不仅要看加拿大的一个联邦的一个官网，而且还要看他那个小镇的一个具体的一个要求，好吧？我们反正先走第一步，先看看 IRCC 他对那个联邦政府的一个总体的一个要求是什么，我们按进去看一下。啊，他说 Who can apply？谁能够申请，对吧？你要申请这个北方小镇的一个试点计划呢，首先你要有一个合格的一个工作经验，或者说是，如果你没有这个工作经验，那如果你在这些特定的小镇里边的一个公立的大专呐或者大学，如果毕业的话，那也是可以，对吧？那基本上对于大家来说，第二种就不可能了。如果你第二种读书的话，那你还不如就走旅转学，对吧？那基本上肯定是有合格的经验，对吧？然后当然了，语言上你要有要求，然后教育背景上要有要求，然后你要有足够的钱，然后你要希望今后能够住在这个community，住在这个小的小镇里边，对吧？然后还要当然要最后要符合小镇的他自己的一些要求。如果你符合以上所有的要求，那你就可以开始呢，在这个小镇里边，在这个小的社区里边，你可以开始，找一些合格的工作了，对吧？好，那我们先看一下他需要什么样的工作经验首先，过去3年你要有1年的，就是说连续的一个工作经验，就至少是那个1560个小时。然后怎么来算你的工作经验呢？就是说兼职。全职都算，对吧？但是这些时间呢，必须是在一个工种里面，对，他们可以是不同的
雇主没有问题，但必须是同一种工种啊啊，然后这些时间的这个积累啊啊，必须是在至少是12个月，也就是说3年内至少有1年的工作经验，对吧？啊，然后非常好的地方就是说，这些工作的时长呢，可以是在加拿大境内，当然也可以是在加拿大境外，这个是非常好。还有同样道理，嗯，你的这些工作经验都是要是有报酬的，不能够说是那些志愿者呀什么之类的，或者说是没有钱的一些那个实习什么，这个不算啊。然后你自雇的这个也不算。如果你是个国际学生，也就是我们之前所说的另外一种情况，在当地的那个大学毕业的话，然后呢你就不需要这个工作经验。当然就像我之前所说的，这个一般呢是不符合我们那个中国人的这些移民这个需要的，所以我们这个就不看了。好吗？语言需要同样英语 CLB, 法语 NCLC。如果你的工作类型是零类或者 A 类，那你就达到6级的一个水平。如果你的工作类别是 B 类，那你就要达到5分这样的一个水平。如果你的工作类型是 C&D, 那你就要达到4这样的标准。还有我们之前已经看过所对应 CLB 的那些思培啊或者雅思的一个成绩了，对吧？还有法语的成绩，之前我们在之前几期当中都已经看过了，有一个对照表。好，那他有什么那个教育背景的要求呢，对吧？有一个加拿大的一个高中以上的毕业文凭基本上都可以。当然了，如果你是国外的话，同样也要进行一个那个教育背景的一个评估，然后他要评估你在比如说中国获得这个成绩或者说这个文凭是相等于加拿大高中或者高中以上这个文凭，对吧？接下来就是 settlement funds, 就是说你需要有带了多少钱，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然后这个链接打开之后，它就会说得很清楚，如果你一个人的话你需要多少钱，2个人、3个人一直到7个人或者更多，你需要多少家园帮助你在这边暂时的能够生活下来，所以你一定要有这些钱，对吧？然后你这些钱大部分的话，那肯定就是第一个了，对中国人来说就是 bank account statement, 就是你银行账户的一个流水的一个证明，就证明你有这些钱，对吧？然后接下来就是希望说要能够在这个小镇能够生活下去，对吧？当然了，你肯定会说我希望在这个小镇要生活下去，对吧？接下来就是一些整个社区的一些他的一些特殊的自己的一些特殊的要求。当这些要求都达到之后呢，然后你接下来就是要找一个工作啊，还是一样，你要有一个真实有效的一个 job offer, 在这些所参与那个这个试点项目的一个小镇里面，对吧？然后当你有了这个 job offer, 当你达到了以上他们所有的要求，那你就可以申请那个小镇的一个推荐。好，那个这个 job offer 有一些什么要求呢？ full time 全职， non seasonal 非季节性， permanent 是要永久性的，不是说永久性，就是说没有一个就是说时间限定的，对吧？你的那个工资水平当然必须要高于那个最低工资。然后接下来有一点非常重要，你现在所要找的这个工作和你之前的工作肯定是要有一定联系，有一定挂钩的。接下来我们看那个 skill level, 就是技能等级了，就是根据你过去的你比如说你在国内的这一些所提供的这个工作经验就是说你要做的在加拿大现在做的这个工作，他给出你的 job offer 必须是相同等级的，或者说是高一级或者低一级，就是你不可以差的太大比方说如果你过去在中国的那个工作经验是属于在加拿大工种里边低级的这个工种，那同样你在这边找到的这个 job offer 也要是同样的这个类别的工种，或者说是比它高一级，或者说是比它低一级，
不能够差得太大。比如说你获得是一个零级的一个 job offer， 那你以前的工作经验就必须要是在零级或者 A 级。同样，如果你得到的是个 A 级的一个职业的 job offer 的话，那你以前的那个工作经历就是必须是在零级、 A 级或者 B 级，然后以此类推。就是很简单，就是说如果你以前在中国做的是一个比如说 CEO， 是一个高层的管理人员，就是比如说你不可能去做一个到农场去采摘的一个采摘员或者什么这样之类，因为这个就是跳的实在是太大了。就是说你以前在中国的这个工作经验，那是基本上是在零级和 A 级之间，但是你现在给你的这个 job offer 却在 D 级，所以这个就是不符合的，就是他的这个工作跳级啊，只能最多跳一级，向上一级或者向下一级，不能够再多跳了，好吧？所以这个地方虽然是有点复杂，但是非常重要。然后接下来我们还是看那个社区的那个推荐，每个社区当然它有它自己的一个推荐的一个步骤，通常情况下还是这样，你要符合到它所有的一些要求，联邦政府的也好，这个社区的要求也好，然后呢就有一个合格的一个 job offer， 这个呢你就要到它每个小镇的网站上再去做进一步的了解，好吧？然后接下来就是申请枫叶卡，对吧？基本上我们现在都知道这个 instruction guide 就是申请指南，它是教你这些主申请表该怎么填。主申请表就是这个表， offer of employment to a foreign nation rural northern immigration pilot， 就是 IMM 5984。这个表格如果就是说你在填的当中有一些问题啊，不知道该怎么填呢，那你就要看这个申请指南 instruction guide。 好，非常重要就是一个文件清单，这个文件清单就是说这个都它里边相对来说东西也是比较多的，所以最好一定要把文件清单下载打印出来，然后看一下你是不是文件清单里边所有的东西你是不是都有了。但是因为考虑到说这个也是需要一个 job offer， 基本上你也得通过中介才能够做到这个事情，所以呢其实你不用特别担心，反正这些表格也好呀，这些文件清单也好呀，肯定中介也好，移民顾问他会帮你先过一遍。当然呢，你最好能够自己也过一遍，确保所有的东西呢都在里边，没有少任何东西。你看，他有好多表格要填，一个一个，不只是那个主申请表，他有好多表，大概好像有七八个表要填的。接下来当然就是在网上。往线上付款，对吧？然后把你的整个申请的东西都寄到这个中心啊。接下来你就可以申请一个可有可无的一个工作许可，如果你需要的话可以申请，不需要的话不申请也没有问题啊。反正这里边你可以稍微看一下，对吧？看一下之后呢，如果需要申请的话，那你可以申请这样一个工作许可。然后每个小镇呢，因为它的要求都不一样，所以呢，它每一个地方它的网站都在这个下面，大家可以点开来看一下，然后就会知道说每一个它对一个候选人的它的一个要求。这里呢，我们就不一个个打开来看了，因为这个实在是太耗时间了。但是我稍微看过那么一两个，就基本上它和那个联邦的要求，只要你联邦的要求达到的话，基本上它的要求不难达到，好吧？那我们那个北方小镇试点项目我们就说到这边，好吧？谢谢大家。